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嘉玲。因为其实大家第一眼看到我都会觉得我很难亲近啊，然后很高傲啊。可是就是跟我讲过话之后，他们就会觉得其实我个性是比较比较亲近一般人的，对，就是没有像他们眼中第一眼看到我那么高傲，那么可怕那样。进入模特这一行，我失去的应该是跟我的好朋友相处的时间，还有因为可能是因为生活圈不同，所以话题就有点变少了，对，这是我比较遗憾的地方。它让我明白，其实这个行业真的是比一般的工作还要辛苦的，因为它真的好不固定哦。所以在前一阵子刚进来的前一年吧，就是因为可能工作量还没有那么多，所以我一度很想要放弃自己，而且那一阵子我开始会否定自己，觉得是不是自己不适合这个工作，所以我曾经真的很想要放弃。但是我忽然看到一句话让我有了觉悟，那句话告诉我说，就是坚持比努力还要更重要，就是你现在努力但不代表什么，你要坚持。因为前一阵子我有参加了戏剧课的研习，我觉得我还蛮有心得的，我觉得自己应该可以朝戏剧这方面发展看看。决战第一名录影的时候，我想我应该就是那个节目的炮灰吧，因为大家都是会一直攻击我啊。但其实我觉得那时候我真的很难过，因为每次录影的时候可能每个参赛者都是说我不好啊，所以我回家之后其实也哭了还蛮久的，就是每一次录影都很沮丧。然后我觉得可能是因为他们不了解我吧，所以就会不停的用那些人身攻击来攻击我，但其实我都会安慰自己那只是节目效果，所以我的个性也不是那种会攻击回去的人，所以过了就算了。虽然外表是性感的，但大家不会只注意到我的性感，反而会注意到我的演技。